好，同学们，下面我们来看第四。甲乙两人在一条长为30米的直路上来回跑步，甲的速度呢是每秒跑1米，乙的速度是每秒0.6米。如果两个人同时从直路的两端出发，当他们跑了10分钟之后，一共相遇了几次呢？那当然了，我们画两条线来表示这条直路的两端，那这时候就会发现了，一个的速度呢是每秒1米，所以要想跑30米，那就需要30秒。而另外一个人，他的速度是0.6米每秒，所以他需要跑50秒，也就是走一个全程，一个人需要30秒，而另外一个人需要50秒。那不妨，其实思路的两端无所谓谁在这边谁在这边，那我们就假设了，比如说甲，也就是这个跑每个直路跑30秒的这个人，那么对于他来讲，从零出发走到30的时候，会第一次走到了这个端点，接着到60的时候回来，然后90、120、150。我们的每一个30秒的时间应该是长度一样的，只不过在这里面，因为佳老师是手画的，不能做到那么的精确了。接着对于你来讲，他的时间呢是50，所以他会在50的时候过来，然后在100的时候过来，在150的时候再过来。好，整个的路线应该就是这个样子的。下面我们看一个相对来讲比较清楚的图，那这时候我们就会发现了，实线表示的是甲，虚线表示的是乙，那他们的相遇发生在哪儿呢？看，这是他们的第一次，然后第二次、第三次、第四次、第五次，一共整个的过程当中，连迎面带追击，一共有5次相遇。那有同学会说，我还能不能进一步的从这个图里去看出来哪些是迎面，哪些是追击呢？当然也是可以的，因为整个的路线其实是有方向的。比如说这个，他是往这边走的，他是往这边走的，所以两个人的方向是相向，此时这一次相遇就是迎面相遇。那接着在这儿，对于他来讲是这么走的，对于他来讲是这样走的，两个不同的方向，所以第二次也是迎面相遇。而第三次需要注意了，他是这样走的，他也是这样走，两个人是同样的方向，所以第三次应该是一次追击的相遇。那第四次呢又变成了相遇，第五次仍然还是迎面相遇，所以1、2、4、5是迎面，第三次是追击。在这150秒的时间之内，他们有5次相遇。而当150秒之后，那你会发现现在甲跑这边来了，乙跑这边来了，但是无论如何他们都是同时回到了直路的两端，所以相当于又是从原始状态开始跑。OK， 那再经过150秒又会有5次相遇，再经过150秒又会有5次相遇，而现在总的时间一共是10分钟，也就是600秒，那么也就是一共有4个150，所以会有4个5次相遇，那么一共就应该有20次的相遇过程了。好，我们来看，甲跑一个全程需要30秒，乙跑一个全程需要50秒，所以可以画一个流卡图出来。那这时候呢，我们知道1、2、4、5是迎面相遇，第三次是追击相遇。当然了，针对这道题而言，我们是不需要区分迎面和追击的，但是有的题是需要区分的，所以我们一定要学会它的判断方法，按方向来看。这样的话就知道一个周期相遇5次，那4个周期自然就会相遇20次了。在这道题当中，首先我们要做的就是把速度转化成时间，然后对于这种往返多次的过程，流卡图就会发挥它的作用了。好，同学们，下面我们来看例5。甲乙两地之间有一条公路，佳佳呢从甲地出发步行去乙地，而海海同时从乙地出发骑摩托车去甲地，两人在途中相遇了。相遇之后，海海就继续走，到达甲地之后又折回，那么过了20分钟在途中追上佳佳，然后海海到乙地又返回甲地，这样一直往返。
而佳佳只是从甲走到乙，现在来问了，那么当佳佳到达乙地的时候，哈哈一共追上佳佳多少次，注意是追上，所以只考虑从后面的追击，而不考虑迎面的相遇。那这道题又应该怎么做呢？虽然今天我们要讲的是刘卡图，那这道题当然一定还是通过刘卡图来解决的。那这时候我们就要首先来想一想，在做刘卡图之前，我也不知道他们的速度各是多少，我也不知道这个时间各是多少，刘卡图我得需要时间或者时间的比例我才能画得出来吧。可是现在什么都没有，那怎么办呢？当然就得需要题目当中所给的这个80和20这两个来得到这两个人的时间比。那不妨啊，我们先画一个最基础的图，也就是最开始那种线段图。那对于佳佳来讲呢，是先走了一个80分钟，这时候和海海相遇了，接着又走了一个20分钟，那海海呢返回来追上了佳佳。那不妨啊，我把这20分钟叫做一段路，那会发现佳佳20分钟走了一段路，那自己海海20分钟走了几段路呢？这是一段，那这个80是20的4倍，当然就是4段了，那这是4份，这是4份，这是一份，所以此时佳佳走一份路，海海应该走4+4+1的9份路，那就意味着海海的速度和佳佳的速度比应该是9:1。但是我们画刘卡图要的是时间比，所以走同样一段路程的时间比就应该是1:9。好了，有了这个就好办了，那就意味着对于佳佳和海海，好吧，对于海海来讲，他应该是什么样子呢？从0开始，一份的时间就到了这儿，接着到了两份时间的时候回来，然后三份、四份、五份、六份、七份、八份、九份，所以海海是一直在两地之间不断的往返。而佳佳是什么情况？佳佳是从零走到九之间， OK 过来了。好吧，我这是手画的图，因为画不了颜色，所以我们下面来一个比较清楚一点的图，好，来看看整个的过程。那到了这儿，我们就会发现了，现在来问的是什么呀？因为在整个的过程当中会发现一个、两个、三个、四个、五个、六个、七个、八个、九个，这九个可都是两个人的相遇或追击，而我们要的是追上，那这时候就需要判断两个人的方向了。佳佳一直都是这个方向，那如果是追击的话，海海也得是这个方向，所以像第一个当中的这个方向就不对，第二个这一次是追击，接着这个方向不对，这个方向是对的，接着这个方向不对，这个方向是对的，这个方向不对，这个方向是对的，所以1234，也就是粗的黑点的地方，就是海海追上佳佳的地方，所以在整个的过程当中就能看到一共追了四次。好，我们来看看详细的解题过程。海海20分钟走的路，佳佳需要180分钟，所以同样一段路程的时间比就是9:1，佳佳比海海是9:1，所以整个的刘卡图就出来了。那么能够看到一共从后面追上佳佳就是四次了。在这道题目当中呢，我们先从这些基本的条件出发推导出来两个人的时间的比例，所以刘卡图必须得有时间或时间的比例才能画得出来呀。那第一步当然是必不可少的了。